哇，兄弟们，喏，这里呢，怎么这么多鱼啊？看到没有？这个地方好多石斑哦。来，兄弟们，这里有个台阶，我们下去看一下。哇，好多哦！来，我们这里赶快来打个窝看看呢。走下来以后才发现，这地方的鱼哦，好多好大，那我们可以打一把的。这小子今天终于豪横一把。我们还老样子啊，来一包搞定，把量开一点，这个开个一包就行，差不多15克啊，爱护环境，人人有责啊，装回去，不能给它放这里。打水比呢，我们就给它1比0.8啊，差不多这样子，然后用我们手指给它和开，先让它充分的吸饱水，然后静置个3分钟，这么一颗，差不多刚刚好能够钓一天。这地方就钓个2米7的，我们棉细面就这么拉一颗啊，打入第一竿。哇，来了喏，一下就来，这是石斑鱼吧？走你！咦，第一条，宽起来，宽起来，喏，挺活跃的呢，可以把它养起来啊，起码要拉半个小时，西哥，不然那几个石斑就根本就开不了口。抢不到食，哇，好大的几个石斑，看到没有？哇，哎呀，来了！啊，发射了！这宽起来漂亮！哎，no， 哇，我以为是宽起来，马口也行，先给它收了啊！想不到马口来抢食了呢，收一下。哎，你洗好了，没关系的。阿姨在这边洗衣服啊，口呢不是特别好的，我们稍微等一下。哎，来了呢！哎呀！哇，这话还不能讲，知道？我以为是没口了的，马上就来。又来一条呢。拿，这条还可以呢，这个是还行的。我现在好急啊，先打结了呢。啊，可恶，那鱼马在那里，哇，又来了，这家伙又来了，哎呀，气死我了！你看，你看，这家伙又跑过来了呢。我们先打结，我把这个先解开。啊，石斑鱼就在我眼前，啊，太可恶了。我们尽量拉小一点，我发现这里的西哥太多了。接口接住了，来，先钓一下西哥。西哥不钓的话，我觉得这地方的石斑是很难钓的。再来呢，这口好疯狂啊！太疯狂了，太疯狂！哇，一下去，密密麻麻又在抢。现在下雨了，然后这个叔叔呢也在那个洗东西了，这地方钓不了了，因为这地方一直有人在洗东西。那我们看看渔获啊，就走了。那都是一些鸡哥，密度还是可以的。